边就是一些对储存要求不高，然后吃起来很方便，不需要开火的宿舍零食。其实在不在宿舍都无所谓，就是吃起来真的很方便。第一个是这个长条紫米面包，我隔一段时间就要复购，它就是那种很踏实的好吃，短饱。我觉得越好吃的面包，它的保质期就会越短。这个面包跟别的紫米面包相比，我觉得最大的优势不是它的馅儿，是它的那个面包体，有点像在咬那种云朵的感觉，湿湿的、软软的。我不喜欢那种一味的追求馅料多，然后吃起来很腻的。就是我觉得是要有那种均衡感，这个就不错，不会很甜。哎，主要还是它这个面包好吃，真的很软。很软，然后适合做早饭的还有一个这个芡实糕。其实我已经试过很多的芡实糕了，但是大部分我觉得还是会有一点硬。这一家就很接近那种蒸完之后那种米糕的口感，很厚实，很糯。就是也是那种很质朴啊，很纯粹，就很干净的好吃。你别看它这一块不大，吃起来是很扎实的。不错，这个就是那种牛筋，凉拌牛筋，然后它是肉。并且常温储存，而且拌一拌就可以吃了。我其实对这种常温储存的还是有一点偏见吧，就怕有怪味儿。没什么臭味，是我牛板筋，这个里面全是。哎，有一股那种牛胸口油的那种牛油的奶香味，倒进去。好像帮助婆。它从刚才那样变成这样，就有一种那种出家人还俗的感觉，特别香，然后哏啾啾的还很解馋，有点辣，很哏啾。很入味，就特别像那种烧烤摊的麻辣牛板筋，完全超乎我意料的好吃。它加辣椒之后，随着你的咀嚼，它那个奶香味就越来越浓郁。但是我有个疑问啊，这个叉子为什么这么小啊？这有点像把耳勺。还有就是我本人最近吃到一个非常好吃的土豆片，这个土豆片我回购了大概有10几袋，我觉得它是我一边讲一边流口水，它这种甜辣口的香，不会辣到你，但是它那个辣椒的味道真的很香，裹粉裹的特别的均匀，而且不油，它是那种辣椒粉的感觉。它是那种很有层次的酥，外面仔细看是有一层那种小脆壳的，就不是那种单纯的脆，它是酥脆，而且我觉得这种带点甜的辣味不是很有攻击力，就是很香。相比于那种乐事薯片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薯片吃起来的话，就是更解馋，它的味道更重口一些。太香了！然后我最近找到了2款蜂蜜，就是果味蜂蜜，这个是柚子的，这个是苹果的。这个柚子的是日本的，它的蜂蜜感没有特别强，然后它的流动性也会更大一些。它喝起来就是那种很纯粹的、很新鲜的那种柚子香味，有一点点那种酸感，它是有一点点酸感的。它的蜂蜜味会弱一些，但是它那个柚子清香味无敌。这个柚子味好香啊！这个是我在搜那个柚子蜂蜜的时候，下面的推荐弹出来的，是一个国产的苹果蜂蜜。哇，这苹果味好香哦！而且它一点都不甜，它是那种青苹果味，带点酸口的。好喝。然后你喝到后面的话，你会感觉到它的蜂蜜味的确会重一点，但是最主要的味道还是那个苹果味，就喝起来还是那种苹果的酸甜感。这个的性价比比这个高很多，这个大概就20吧，我记得这个70、80。